这部电影太刺激了，幽闭恐惧症患者不建议观看。这个女人被困在蜿蜒曲折的管道里，意外逃到一个四面会蠕动的洞穴中。这个洞穴看着就像某种不明生物的大肠。女人触摸跳动的脉搏，下一秒一张大手拍在外面，女人吓得缩回了手，惊魂未定。外面的生物又活动起来，像是要撕破这层膜。女人站起来，慢慢移向影子较多的那边。突然，一个类似人头的生物冲向女人，发出悲悯的声音。女人母爱泛滥，和人头怪互动起来。女人名叫丽莎，因为疏于看护，女儿不幸坠楼身亡。伤心欲绝的丽莎想要一死了之，她躺在大马路上，静静等待死亡的降临。然而，当车真的开向她的时候，她还是胆怯了。车主询问她还好吗？见丽莎一个人，想要搭载丽莎一程，丽莎拒绝了。看着天渐渐黑下来，丽莎还是叫住了车。在车上，广播里播放一则通缉令，手臂有十字纹身者是杀人犯。丽莎偷瞄了男人手臂上的纹身，正好是十字纹身，当下就是猛地一颤。可是她想逃命也来不及了，一个撞击，丽莎昏死过去。丽莎醒来才发现自己被关在一个密闭的狭小空间里，自己的服装也换了，手上莫名其妙戴着一个电子手环。丽莎对着外面呼救，撕心裂肺的呼喊并没有回应。丽莎使劲砸着天花板，天花板纹丝不动。丽莎又拼命撞击墙壁，还是没有任何反应。最后，丽莎试图用双臂顶开天花板，奈何天花板和墙壁都像是被焊了铁，根本不可能顶得动。丽莎这个时候注意到了手环，手环发出耀眼的光亮。丽莎想要取下来，没有工具，一切都是白扯。丽莎又拿着手环在墙壁上摩擦起来，奈何手环的力量微乎其微，只是轻轻地划出几道划痕。丽莎崩溃地蜷缩在角落。就在这时，一扇圆形的门突然被打开。丽莎看着长长的渠道，虽然不能站立直行，可也总比困在这里强。丽莎想都没想就钻了进去，刚爬进去，圆形门就关上了，这下连回去的机会也没有了。这时，丽莎手臂上的铁环开始11分钟的倒计时。丽莎顾不得那么多，硬着头皮开始往上爬。外面总是传来吓人的声响。丽莎下意识转身，什么也没有，然后又继续爬。因为速度太慢，前方突然出现一堵墙，把圆形的管道分成两半。丽莎见状，急忙爬行。狭窄的管道让她拼尽全力才能爬过去。一下子是旁边的铁板冒出来，一下子又是上面的铁板冒出来。丽莎的速度稍微慢点，都会被挤成肉饼。在最后一刻，丽莎从狭窄的管道爬了出来，死里逃生的感觉真好。此时倒计时来到了5分钟，丽莎没有时间多想。正当她抬头准备爬的时候，看到前方似乎有一个人。丽莎打招呼，那人没有回答。她上前一看，居然是一具尸体，手上还戴着和她一样的手环。按照尸体的腐化程度来看，应该死亡不太久，这就说明在丽莎之前已经有人被带入这里，只不过求生失败了。是被关卡杀死的，还是逃不出去饿死的呢？没有人知道原因。丽莎强忍内心的恐惧，屏住呼吸，扒开残缺不全的尸体爬了过去。这个女人眼看出口就在前方，突然一个闸门下来，女人再次被困住。她拼命拉扯闸门，一根根加热管从墙壁上冒了出来，温度越来越高，女人陷入了绝望。就在这时，身后出现一个小小的凹槽，女人赶紧缩了回去，躲进凹槽里。凹槽出现一层玻璃门，把女人困在里面。手环倒计时为0，两端喷出火焰，迅速席卷整个空间。丽莎也因此逃过一劫。还没等反应过来的她抬头一看，不得了，又是一团火焰。然而危机还没有结束，天花板又突然下降，直逼丽莎半米。丽莎崩溃哭了起来。凹槽强行推出丽莎，手环倒计时再次启动。丽莎调整情绪，开始出发。爬到尽头，发现这里全是水，这次是在水里闯关。丽莎没有退路，只能钻了进去，在水里努力找寻出口。一番折腾，终于看到了出口。从水中爬上来后，又来到一个密闭空间，盯着前方看。突然，一股巨浪袭来，伴随着的还有一具尸体。丽莎在水里挣扎一番，总算是游了上来。而她也因为体力透支晕了过去，直到被一个男人的呼救声唤醒。丽莎循着声音爬过去，来到了一个更危险的管道，下方是绿色的腐蚀液体，一旦接触就会瞬间腐蚀。丽莎小心翼翼地往前爬，终于看到了呼救的男人。丽莎安慰男人，他们总能逃出去的。可男人像是被折磨疯了，语无伦次起来。这时倒计时再次为0，加热管又来了，中间的凹槽再次被打开，只有一个凹槽，且只能容纳一个人。为了活命，二人拼命争夺凹槽。最终丽莎获得胜利，死死踩住男人的手，凹槽玻璃门降落，男子的手被切断。超高温火焰迅速袭来，不出所料，男子被烧得只剩下一只手。危机暂时解除，从凹槽里冒出一个机械骷髅头，骷髅头给丽莎缝合伤口，然后伸出一根管子插入丽莎的肚脐眼。丽莎回忆起所有，
原来那天她和车主发生了争执，过程中天空出现一道亮光，丽莎被打晕，醒来就被困在这里。记忆恢复，骷髅头示意游戏继续。丽莎想要活着出去，在她研究男人手臂上的叉叉时，前方飞速转动的切割机不给她思考的时间，逼得她不停往后退。危急关头，丽莎进入了上一层，总算逃过一劫。然而更加危险的还在后面。丽莎爬到一半，管道突然打开，一个黑影向她爬来。丽莎吓得不敢吱声，慢慢往前挪。当她回头的刹那间，一个木乃伊抬起头，和她的距离不过1米。丽莎卯足了劲，爬得比跑还快。木乃伊并没有追着她不放，追到一个拐角处就离开了。丽莎这才松了一口气。这时2条隧道出现在她面前，丽莎果断选择了左侧洞口，这次终于可以站起来走。在这里，她突然听到了女儿的声音。丽莎循着声音走过去，来到一处光亮处，在这里她看到了女儿的人生，也看到了女儿生前死亡的回放。丽莎泣不成声，如果自己当时在场，女儿就不会跳楼。然而一切都已经回不去了，丽莎来不及后悔。木乃伊又将她拉回了现实。丽莎逃到管道里，这时管道又增加了通关难度，在四周布满了钢丝，而且手环的倒计时也即将结束。丽莎回头看了看后面要追上来的木乃伊，忍着疼痛从钢丝下面钻过去，身体被钢丝扎得血肉模糊。丽莎疼痛地叫出声，如果不是身材好，恐怕早已经血流而亡了。但是丽莎这次就没那么幸运了，爬过钢丝时，她还是疼得晕死过去。一团火焰袭来，丽莎是生是死。女人蜷缩在地上，浑身都是伤。她被送回到最初醒来的地方，这比死了更难受。机械骷髅头从天而降，慢慢靠近丽莎的伤口，想要帮助她缝合伤口。丽莎直接放弃治疗，推开骷髅头说道：“与其这样半死不活的活着，不如死了算了。”骷髅头听完，立马拿出一根大针，就要成全丽莎的时候，丽莎发现了墙壁上记号的意义：左右右左，或许这就是出去的方法。她又重拾信心。骷髅头见她没了寻死的心，又给她缝合伤口。丽莎再次开启通关模式，这一次她能成功吗？有了第一次的经历，这一次丽莎明显顺利多了。当来到冒泡的强酸池时，丽莎小心翼翼地把自己的手往下一碰，电子锁溶解后，丽莎终于看到了自己手腕上的提示：右左右，左左右。只要记住这些记号就能爬出去。当她来到一个岔路口的时候，选择了右边，爬行过程非常的顺利，但还是会遇上那只死缠烂打的木乃伊。丽莎这次没有害怕，扔掉手环，把木乃伊吸引到另一个管道里，然后继续前行。在蠕动里又碰见了阴魂不散的木乃伊，丽莎需要手环的指引，而木乃伊死死盯着自己。丽莎屏住呼吸，拿起手环就要逃命，木乃伊紧紧拉住了丽莎的脚踝，丽莎拼命踹木乃伊，挣脱木乃伊躲回凹槽里，对着木乃伊竖起了国际通用手势。木乃伊眼见到嘴的猎物居然挑衅自己，整个人怒了。此时凹槽突然消失，把丽莎硬生生推了出去。丽莎和木乃伊死打在一起，她用脚拼命地踹木乃伊，直到木乃伊五官被踹得变了形。丽莎和木乃伊发出惊恐的叫声，凶神恶煞的木乃伊就这样被丽莎击杀。丽莎惊魂未定，又开始爬行，这次又遇上了2个岔口。可这时候女儿却意外出现在她面前，女儿想要抱抱，丽莎后退一步，但还是禁不住诱惑，上前抚摸女儿。女儿带着丽莎往左边走，丽莎看着自己手臂上的手环，明白女儿不过是幻境。她不顾女儿的呼唤，强忍心痛，抛弃女儿，选择了右边通道。历尽千辛万苦，总算来到了最后一条管道，出口就在前方。丽莎满怀希望地往前爬，可前方一上一下的铡刀又让丽莎止步。一共有3道铡刀，第1道4秒落下一次，第2道3秒，第3道2秒，稍微不注意就会被分尸，怎么办呢？丽莎顾不得那么多，放下手环，嘴里数着1、2、3，冲！拼命爬了过去，成功通过第1道铡刀，接着又调整呼吸，1、2、3，又以最快的速度冲过第2道铡刀。眼见胜利就在前方，丽莎咬咬牙爬了过去，但是自己也以牺牲一半的脚板为代价。丽莎忍忍疼痛爬向曙光，然而当她伸手触摸外面的阳光时，发现居然是一层玻璃。丽莎失声痛哭，经历生死还是没有出去。人世间最大的痛苦莫过于最大的希望破灭。丽莎自言自语，表示没有机会了。她慢慢闭上双眼，等待高温将它融化。没想到奇迹发生了，管道里冒出红光，然后又是白光。丽莎被一股力量拖拽出管道。丽莎醒来，发现自己已经离开了管道。这里鸟语花香，高山环绕，但并不是地球，而是在一个新的星球上。她静静看着眼前的一幕，女儿也出现在了她眼前。丽莎询问女儿：“我死了吗？”女儿告诉她：“你的身体已经死了很多次，不过在这里永远活着。”
丽莎自从失去女儿后，像行尸走肉一般，这和死了没有什么区别。本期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